我眼含泪水，真诚的跟你们说，这个断魂辣，全网包括我在内，只有3个人能吃了。你把它买，头有点懵。我去，非常的离谱！我宣布酸辣辣势不两立。好不容易来趟郑州，结果赶上生理期，拍摄时间一长啊，我就没时间换卫生巾，很容易闷痒。但是吧，来了，我是不允许自己错过美食的，所以每次来姨妈拍摄，我都会带上他颜色的精神力。姐妹们，我是真的有做过科普，并且切身体会过的。弱酸卫生巾哦，真的好，因为我们健康私处的环境哦是酸性的，选弱酸的卫生巾能有效抑制有害菌，就不容易闷痒啦。而且还是医护级材质，稳稳的，安心。包装可以反复开启，拍摄在它就很方便。我收拾一下，出门啦。谁点的150万辣度的变态辣烤翅？一起看看吧 ，Let's go！ 哎，你好，老板，烤翅有分什么辣度？中辣，大辣，比较能吃辣的话点特辣，还有一个超级辣的就是这个夺魂辣。夺魂辣为什么是15块钱一串，其他都是9块钱一串啊？因为这个辣椒不一样，这个辣椒比较贵。来20串夺魂椒，确定吗？我确定没问题。姐，你别这么看我笑，我害怕。我害怕。老板，他要点20串，快劝他。先吃1串，吃完了剩下19串。再不给吃20串啊？先吃2串或者1串尝尝。可以，那听你的，一言为定啊。OK， 走，等吃。是就从这儿开始做啊，这是辣椒，可以先看一下。隔着这个盖子看吗？只能看，不能吃啊。巨冲。就这么简单，一个原味的鸡翅就变成了巨辣。没那么简单。20串等着你啊，宝子们，断魂辣鸡翅，这个上面是涮辣的干辣椒碎，这个辣椒啊，一颗能辣走1头大象。让我看看我和大象谁更能吃辣。这扑面而来的这个辣味儿。我眼含泪水，真诚的跟你们说，这个断魂辣，全网包括我在内，只有3个人能吃不了。非常的离谱，不辣着我是感动了。我宣布酸辣辣势不两立。姐，你吃过没有这个？吃过，经常吃。都凉了，没什么辣了。快给姐来个喝的，给买。给我拿酸奶啥的，吃饱了。有点。都吃，今天所有的夺魂辣我买。我有点懵。老板，我吃完了。我看着都害怕。我上次吃了一点点，就是给辣翻了。再给我来20串。真的？啊，对。先上啊。这么牛？哎，我跟你说，我现在头有点晕，哎呦牙疼，哎呦腰疼，我先回了。想要悄悄溜走。今天这顿变态辣烤翅辣度是太变态了。